我一直没有跟你说实话，这才是我应该有的样子。她是你妈，我晓得你们关系不好。你好嘛，你妈妈事情今天顺便啊。哎，英儿，年龄也不小了，快娶个媳妇儿噻。平时忙都忙不赢，哪有时间成家哦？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美丽的咪咪小姐上场。孩子，那不要娶我咋办？我这个样子是为了耍好朋友的，大家认为我是个坏娃。不要喊我李勇了，我叫李婉宁。